次日一早，本打算钓鱼改善下火时，没想到这里的片警开车赶了过来。这里是私人海滩，禁止外地人在这里钓鱼。现在我可以给你两条选择，第一，跟我回去蹲监狱，第二，租一套这里我名下的房子。杰克很识相地选择了后者，片警热情地给他介绍了一套独栋海景集装箱，这是我这里最好的一套房，租金一周100，每周一付，电费包括在里面，需要的话自己去电线杆接线。身无分文的杰克想缓两天再交房租，片警答应了，如果你到时候不能按时交租的话，我会让我的恶犬把你的鼻子咬下来。就这样，杰克总算有了自己的家。至于到哪里去搞房租，他连抽了三支烟也没想到。既然这样，还是先安顿下来再说吧。